有一点被 B 站给气到了。我今天本来打开我缓存的很多的好看的节目，然后结果它提示需要充大会员才能看，那缓存了一个寂寞。我推测可能是就是只是说当时缓存的那个画质是大会员的画质，所以说你现在看，所以说才能大会员才能看。但是我发现这一路上网络其实挺好的，因为这边都是平原，所以说刚说完挺好的，然后结果卡住了。其实平原也不一定信号会很好，因为你在中间的话，你在2个基站的中间，你从这个基站你们的手握着的手然后开了，然后你又到下一个基站你们继续握手，所以说这个过程因为高铁的速度太快，所以说就会频繁导致这个你的设备和基站去握手，所以说呢也会卡卡的。我在看的是这个是大白小雨。待会儿见。走了。哈哈。我今天穿这个衣服穿冷了，好冷。很冷吗？还好，就风大。快到我怀里来。这风老大了，我感觉我人都快吹跑了。谁说旅游是一件很松弛的事情？我现在好狼狈。天哪！哎，不 ，no， 我们是去那边。气垫还卡粉。我们，哎呦，看我把我的头发都吹成什么了？吹成狗了。我们是准备去团结湖的那个日坛涮肉，然后作为今天晚上的第一顿在北京吃的东西。好，我这个头发真的，这个就北京的温度跟西安差不多，但是北京风太大了。你知道在酒店房间里面，然后外面楼道，还有外面的那个窗户，外面的窗户全部在刮妖风，太真的是。就是你听那个声音，你能感受到那个冷，特别冷。然后在酒店的过道上都能听见隔壁的房间在。哎呀，这是能讲的吗？可以啊，可以讲的。声音还挺大哦。绿灯了，我们走吧，走。绿灯了。从下防抖真的好。随便拍，这个防抖都很不错，但是已经跑焦了。哎，松下，对焦，哎，对不上，他这个晚上抓瞎了都。马上就到了，日坛涮肉，团结湖店，这个建筑还挺特别的。说不上来，但是就是感觉很特别。哎，就是这儿，就是这儿。走。这是不是你做了很久的攻略？我没做，我就是看这儿有一个涮肉就来了。但是我一查它还挺有名。真的。走吧，日坛涮肉，团结湖店，走吃饭。来这个，今天来的是哪儿？日坛涮肉。对，日坛涮肉。其实我感觉比就是我们在西安的体验要好，因为它有这个，我以前没有吃过这个，就是把肉直接就是先切了，然后穿起来。对，跟烤肉一样。然后就是你可以就是一口一个的那种感觉，然后这个也要趁热吃，你可以来一个。这个一会儿凉了感觉就不好吃了。哇，好酥啊！真的。试过一下。怎么样？比金华园好吃太多了。是吧？锅马上就开了。比金华园要脆，而且它那种味道比金华园的就是更丰富一点。麻酱的味儿。里面还有一点那种小茴的味儿，茴香。小茴香。反正小菜给的挺多的。
花生糖蒜泡菜、葱花。然后我们要了3盘肉，然后呢2个素菜，就是个碟。然后它这个小料也挺有特色的，它里面是28酱，然后香油，然后韭菜花、蚝油，还有酱豆腐，对，就是默认的。对，那就开吃。开吃。怎么样？先来这个。先来一个瓜肠。这个有点像烤肉的感觉。是的。是吧？有种吃串的感觉。有点像。转得太快了，对不上焦了。哎，对上了。哇，这一转就熟了。因为铜锅那个导热效率特别高嘛，所以基本上5秒钟、5、6秒它就熟了。快，你尝尝吧。拍一下你，拍到了。超级可爱。就是一个笑脸的存在。是的。嚼一嚼。给大家尝一下。快，肉老了。好忙。肉老了。品一下。品。转一圈儿。品。品。观众先吃。好的，吃吧。超嫩是吧？这肉和羊肉卷完全不一样。对，还是得吃先切。你羊肉卷想太多了。这样拍是不是显得鼻孔比较大？得举高一点。这个麻酱也好吃。还有一说，我觉得松下，我觉得松下其实这个肤色真的好看，就是拍出来比索尼要好看。就它是那种索尼拍出来就蜡黄的，但是松下拍出来让人很有气色。我这边看着这个屏幕里面都很好看，真的。好，你快，我这2个快吃一下，我都等不及了。你吃完我就可以安心放下工作，然后来吃肉了。先搞点辣椒。啊，对，这个要加到麻酱里面。你要搅一下，不然那个辣椒有点成团了。呀，太多了。镜头起雾了。马上就回来了。精彩马上开始。再搞一点葱花。肉老了。刚才那都没熟。没熟吗？其实它到粉色的那个时候就可以了。你可能认为它没熟，但是粉色的就可以了。然后你要加点香菜。都来一点。哇，这个一加辣椒油，立马这个麻酱活起来了。变活了。对，有灵魂了。让我拍一下。让我拍一下这个。简直就是一个艺术品。等一下，你先别动。转一下。哇塞，好，吃吧。简直啊！怎么有此等人间美味？尝尝。如何？你这个感觉很好吃的样子。是的，而且辣椒得再多一点。这样辣椒放保守了。保守住了。要大胆一点。还是你会吃。还是哥哥会找地方。还行吧。我都夸到我都要翘嘴了。好，再尝一下这个什么一点血。京城一点血。哇塞，就感觉铜锅艺术品。铜锅涮什么都很快。我感觉这个就是肥瘦相间的这种感觉。你看看，很鲜，新鲜。哇塞，快得很。他们的每一个肉都给人一种这不是肉，这是艺术品。哇塞，评价很高啊。这个泡菜也超级好吃。泡菜。泡椒泡菜。应该好了。试火一下。让我拍一下。来，别动。这个镜头还是不错的。你知道为什么我说？等一下。没对上。松下有点可爱。
还是对不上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你吃吧。松下这个对比较小的东西还是有点困难，但是大体上的东西它还对的还是非常清楚。太好吃了。这个跟其他两个口感有什么区别吗？这个的话，我感觉那种羊肉味儿能轻一点。轻一点。对，这个的话就是那种羊肉味儿更重一点，这个也挺重的。这是上脑，这个忘了什么部位了。然后这个就是最嫩的地方，黄瓜条。这有糖蒜，你可以来一个。不就是为了这口糖蒜吗？缩起来了。好解腻。它这个糖蒜挺好吃的，脆脆的，也没有很酸，也没有很甜。好的，那我就开始吃了。终于拍完了。哎，打卡一下，就是送一份这个酸奶。它酸奶里面还有小料呢，只不过我搅了，里面有山楂、红豆之类的东西。味道怎么样？非常好喝，很浓稠。很浓稠。比较像安慕希。来。哇塞！来，送给你啊。哇，不灵不灵的。哇。真有钱啊！那还能有假？那这顿饭我请。哎，不，我请。没事，这顿饭我请。哎，我请。哎呀，这没见过请客还谦让的。那都给你了，你请，那好像是我把钱给你让你买单一样。哎，没事，我请。我请。哎，我请。哇。可以的。走吧。不给你。这个画其实是它的视角是团结湖的视角，然后画这个中国尊。这个镜头我觉得最好用的地方就是它变焦的时候，它是齐焦的，它的焦点是不会丢失的。再来一个。哎，没对上。玻璃好酷啊！对的。松下其实一只手就够了。真的。后边就是 Apple。好，成功在三里屯的 Apple Store 设置了一个护城风，然后让它在此长眠于此，好吗？好 ，OK， 裤子，那我们走了，拜拜。购买力很强，购买力强吧？强，还不错。如果用霸王茶姬上手卡了，就卖不出去了。是吧？逛了一会儿三里屯，这个阿妈手做。好喝吗？好喝，它的奶味儿很重，之后它确实能喝出来，不是用杂牌子的奶在那里糊弄，用的确实是好奶，因为能喝出来那种奶香味儿，就不是酒精的那种味道，但20。26。我喝酒店免费的水，0元。他26都能买一杯星巴克了。也是哦，星巴克在这都不算贵了。可是人生就是要体验一下，如果我再不喝阿妈手做，就得等去厦门喝了。我也觉得，既然这个地方有的就喝，还逛了苹果的那个直营店，Apple Store， 发现其实就是更大一些。但是我觉得如果西安开一家的话，我会立马换苹果手机的，给我女朋友也换一个，会的，因为就很方便了。就是你买苹果的那个产品，无论是从各种各样的角度来说，维修也好还是服务也好，都是一流的。但是授权店的话，就是达不到这个水平，对吧？如果西安开了，
你就给我买个苹果最新款的 Pro Max。可以，那时候估计就是 iPhone 20了。送下的这个防抖是一流的。嗨，美女，可以认识一下吗？好呀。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加个微信吗？可以呀。好啊。可以。你住哪里？我住你的心里。哎呀，给我表白了。我也住你的心里，你的左心房。那我住你的右心房。感觉你说好忙，是吧？是的。然后有8只手。这儿。还有这儿。全是。还有一家。5楼，带上先刷卡。拿卡。哎，身份证，怎么回事？卡在哪儿？尴尬了，卡在左边呢。要不你拿吧。怎么会没拿？其实这个气垫就是出一出油，没那么糟糕了。你进去得看。拿相机照一下。哎呀，拿你眼睛看看，是不是？好，好像真的出油就没那么糟糕了。也是。